边看就好。我在那边看。啊不弄啊，你们来这边看吗？对。我们过去看吧。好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慢慢走，慢慢走。我就边走边拍它哦。哎，对，宝贝。好，接吧。来，小心走。来，先。快点啊！不要搞那么慢。他们走太快。我原本要拍的嘞。谢谢啊。
这个没办法开。啊，阿贝好几个拿回来给你。好啊，最好是颜色都不一样。哎，它有4个颜色的，真的，阿贝好几个拿回来看。它有白的、黑的、蓝的、粉红的，有粉红色的，有啊，都是粉红色的。好，可以啊。我刚刚这可以补光。根本看不到大陆。哎，对，那这看不到大陆啊，因为大陆也有一个地方在放，就在黄土。因为大陆的也很好看，大陆比的更好看。很多人都说大陆不是，很多人都说大陆的比更好看，大陆是真的。它是放笑的。没戴口罩啊？口罩。妈妈关心我，没戴口罩。
居然要打起来。不要换我爸。那你叫你在上面。来了。为什么还有一条？刚刚烟果还放一条，他刚刚还放了一条，我不懂。啊，有风。闪光灯。你跟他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好不好拿好不好？刚刚还有人把车子开进来，而且那还有人会把车子开进来。对呀。他应该也要这样。来个百瓣齐发，就100颗出来，阵容强大，然后做一个完美的配置，这样看起来就会腻哦。对呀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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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一次每一碗画这10颗，10碗画出100颗。还来，挖土机，永远都放不完。半个小时啊。哇，够了。
在几点了？现在几点？现在几点？上林社区。我要准确的时间。我要准确的时间。上车上8:26。到木里。啊，差不多了。哦，差不多了，4分钟就结束。差不多了，8点半才会结束吧？应该是。应该要8点半才会正式结束了。还有这4分钟应该就已经没了啦。没有，他们担心塞车就先走。但是还是多余的人还在这边，就是要看完。但是多余的人都说，大多数人都要看完才会走。他们是担心会塞车，懂吗？而且现在还有车子。搭接驳车回去哈。40分呢，8点40分了，40分就全部都回去，接驳车就8点40分就没了。然后他搭接驳车也回不了家，因为3号最后一班就8点，你就已经没了。他可能到计程车站就只能走路了。好啦。拿来。还是很多人在这边呢。那么多应该要 ending 了吧？哇，对啦，就一起放啦。一起放就是要 ending 了吧？放完了，搞定，拍手。对啊，这还剩点。这还不够啦，太少。我知道。明明天再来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现在主要就是这样子。Why do I, baby, why do I love the way you are, would always leave me? Why do I, baby, why do I?